好，欢迎来到 SkyDream 天际梦视讯平台节目，我是 Cousin。今天由我来为大家做一段开箱文介绍。为什么是我呢？因为接下来这件产品是我等待已久，今天终于面世了的大疆 DJI Osmo 手机云台。大疆 Osmo Mobile 手持云台是由原本大疆无人机搭载的3轴云台稳定器控制手机的镜头，从而进行防抖拍摄的手持云台器，让手机也能拍出大片的效果。之前的 Osmo 呢，自身搭载的是 X3 和 X5 的镜头，通过连接 WiFi 手机进行图像传输，方便控制的。而这一次的升级呢，是抛弃了自带的 X3 镜头，直接使用手机的镜头进行拍摄。那简单的部分的步骤，让我们看一下里面箱子里面到底是有什么。打开箱子是一个 Osmo Mobile 云台主机，其次是数据线、手绳和一块可充电电池。新款 Osmo Mobile 舍弃了原本的电池充电器，选择了直接用数据线进行充电。原厂也并没有提供可更换的电池，需要用户另外自行购买。另外，原厂配备的是柔软的尼龙材质相机包，携带性比之前的硬材质舒服，但是损失了一些对云台的保护力度。使用前，我们需要把手机搭载在云台支架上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支架上安装有感应器，因此云台并不能隔着手机保护壳与手机进行感应。随后，把背后的旋钮解锁，调整到最大的位置，把手机插进支架内，并扭紧旋钮，从而固定手机进行拍摄。另外一个旋钮则是调整伸缩臂，从而使得手机达到一个水平平衡状态。需要注意的是 ，Osmo Mobile 是使用手机蓝牙连接的，并要登录手机 DJI Apps 进行连接使用。第一次使用可以选择 Osmo 教学程序，打开云台，握住云台的手柄，便可进行控制了。可以看到，当按住前方模式切换按键时，不管怎么摇摆云台，手机始终保持在水平位置，使得拍摄的画面平稳流畅。这就是 Osmo 产品的核心技术。对比一下，直接手持手机进行拍摄，不管手抓的有多稳，画面始终存在抖动的现象。而使用 Osmo 连接手机拍摄后，画面明显平滑而且流畅。如果拍摄时原地站着不动，画面的区别并不大，但是当在行走时拍摄，两者的区别就十分明显了。确实 ，Osmo 的3轴云台起到了很好的防抖作用。Osmo Mobile 因为直接使用手机进行拍摄，除了可以让用户选择不同的手机镜头以外，拍出来的照片和视频直接可以存储在手机上，不再需要另外配备一张 SD 卡供 Osmo 使用了。全新的 Osmo Mobile 还有另外一个拍摄辅助亮点，就是在荧幕左下方有一个按键，只要选择画面中一个动态物品， Osmo 就会自动进行跟踪拍摄，大大的方便了直播和跟拍的使用。好了，以上就是全新的 Osmo Mobile 手持云台介绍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登录 DJI 的官网或者 APP 进行订购，让它和你的手机完美结合，拍出你渴望已久的生活大片吧。想要了解更多的资讯，请关注我们微信平台 SkyDream 4D吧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。